大家好，我是小西，欢迎回到我的中文频道，和小西一起学习最实用最地道的中文。今天小西想介绍一些在中文里面有特殊含义的数字。在中文里，我们会用一些特定的数字来表示一些发音相近的中文单词，或者是在网络聊天的时候，我们经常会用一些数字表达特殊的含义。第一个，这一串数字通常只用于网络聊天，而且是最近的年轻人用的比较多。它的意思就是非常的好笑，相当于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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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，表示让人捧腹大笑的意思。有时候也被叫做垂地笑。通常我们用这一串数字的时候，后面的三没有具体的限制，而且也只适用于网络聊天，互相发送文字。日常生活中讲话的时候，并不会说二三三三三三三，不会这样讲。第二个，250，250在中文里的意思有笨蛋、傻瓜的意思，通常有一些贬义在里面。例句：这个人真的很250，我不想和他讲话了。520，相信这个数字很多朋友都知道它的含义，因为数字520的中文发音和我爱你非常的相近，所以呢，520也代表我爱你的意思。在中国，每年的5月20号也代表我爱你的日子。通常在这一天，有很多男生女生会选择向喜欢的人表白，或者是有很多情侣会选择在这一天结婚。另外还有一个数字1314，通常也会和520连用，连起来就是520-1314。也就是中文的我爱你一生一世。这串数字通常也只用于网络聊天。中文里代表的是哭泣时候的声音，因为数字的五和中文的拟声词呜的发音非常的接近，所以我们会用连续的呜来代表不开心或者是难过，意思就是指很棒。因为竖起大拇指赞美的这个手势和阿拉伯数字的6形状非常的接近，所以大家会用666666来表示棒棒棒棒棒。666既可以用于网络聊天的文字，也可以用于日常口语讲话。7878，它的发音和中文里的去吧去吧很接近，所以会用7878来表示去吧去吧，通常用于网络聊天，在口语中不太会用7878。818，它和中文818的发音很接近。818有说一说、聊一聊的意思，但是818还有一点揭露真相，或者是告诉大家这个事情背后的秘密。举个例子，网上经常可以看到这样的标题：818某某明星的黑历史。八八和中文里的拜拜发音比较接近，通常用于网络聊天打招呼的时候说再见。八八，但是八八是从20几年前就开始流行的网络用语，现在可能已经有那么一点点旧了，不过也还是会有人使用。好了，今天在中文里有特殊含义的数字组合就介绍到这里，大家学会了吗？我是小西，如果大家有什么关于中文学习的疑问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。中文学习一起加油，么么哒。